제가 이 꿈을 꾸기 이렇게 올림픽을 우승하고 싶었고 또 악착같이 달렸던 이유 중에 하나가 제 목소리에 힘이 좀 실렸으면 좋겠는 바람에 2024年巴黎奥运会羽毛球女子单打决赛中，韩国名将安喜莹击败国羽和冰娇夺得金牌。然而，安喜莹在夺冠后发表了惊人言论，震惊了韩国国内。她在混合采访区表示，自己的伤势比预想的要严重得多，目前仍未痊愈。安喜莹对韩国羽毛球协会感到非常失望，认为未来很难继续留在国家队。这到底是什么情况呢？小编就带大家来梳理一下安喜莹与韩国羽协之间的矛盾始末。稍微了解韩国羽毛球的球迷可能都有所耳闻，安喜莹与韩国队的矛盾由来已久。2023年9月，在杭州亚运会上，安喜莹带伤坚持比赛，最终夺得冠军。回到韩国后，她接受了韩国羽协安排的检查，但由于误诊导致错误的治疗，当时她仍然信任韩国羽协，继续参加了2个月后的多场世界羽联公开赛。在参加完12月份的公开赛总决赛之后，安喜莹拖着剧烈疼痛的膝盖单独接受检查，结果被诊断为严重的并腱撕裂，这使她感到第一次被背叛。为了奥运会，安喜莹希望专注膝盖康复而不参加其他赛事，但丧尽天良的韩国羽协对她施压，称如果不参加公开赛，就将会被排除国家队之外，也别想参加奥运会。于是从2024年1月至3月，尽管膝盖状态依然糟糕，安喜莹仍不得不参加世界羽联公开赛，而她非常渴望参加的世锦赛曾遭了国家队的拒绝。在巴黎奥运会即将开幕前的6月份，有伤在身的安喜莹能被迫参加新加坡公开赛，最终饱受10个多月膝伤困扰的她，愣是缠着绷带来参加巴黎奥运会。她对韩国羽协的这种处理方式感到非常失望，这也让她与国家队的关系彻底破裂。安喜莹在后续的采访中也表态，她不会参加6日在巴黎韩国之家举行的获得奥运金牌的韩国运动员采访节目，到时候将由获得混双银牌的金元浩正代替出席。不管怎样，这个敢说敢言的姑娘得到了韩国国内全网力挺，我觉得韩国羽毛球协会大概率会出面道歉，大家对此怎么看呢？在评论区分享你们的看法吧。日本公开赛与韩国公开赛之后，安喜莹再次退出中国常州公开赛，韩国羽协这次真是踢到钢板上了，更刚，怕谁也刚不过安喜莹，整顿韩国羽协的决心那真是不可动摇。巴黎奥运会后，安喜莹炮轰韩国羽协各种兵，一直拒绝参赛，以此来捍卫自己的权益。这种不畏强权的做法也得到了很多球迷的大力支持与赞扬。在拒绝参加日本公开赛和韩国公开赛后，即将开始的中国常州公开赛，安喜莹依旧选择了拒绝参赛。要知道，中国常州公开赛可是超级1000级别赛事，拥有1.2美元的积分奖励和200万美元的现金奖励，但这依旧打动不了安喜莹不参赛的决心。根据世界羽联规定，世界羽坛单打世界前15、双打世界前10的球员必须参加一定数量的巡回赛，而4站超级1000级别公开赛分别为全英公开赛、中国公开赛、印尼公开赛、马来西亚公开赛，是必须要强制参赛的。就算有伤病，但也要向世界羽联提交有效的医疗证明才可以免参赛，否则球员就要面临罚款。超级100级别的罚款金为5000美元。根据韩国羽协给安喜莹的年薪算，安喜莹目前的年薪为5000万韩元，折合成人民币为26万元，折合成美元为3.6万元。那么这次安喜莹拒绝参加中国公开赛的罚款金就占了安喜莹年薪的1/7，可以说是非常多了。宁愿不要12000的积分，宁愿不要200万美元的奖金，宁愿罚款年薪的1/7，安喜莹也要退赛，拒绝参加中国常州公开赛，连超级100级赛事也不打了。安喜莹这丫头那是真刚，不过我好喜欢她这样的性格，我也支持安喜莹的做法，不畏强权，不服就干。谁又能想到，即便是站在世界之巅的运动员，也难逃霸凌的厄运。近期韩国羽毛球奥运冠军安喜莹这位赛场上的女战士，在国家队竟长期遭受着霸凌的折磨，引起广泛关注。据爆料，安喜莹的日常不仅仅是以羽毛球为伴，还有为教练、前辈甚至是资深队友的全方位服务。从打扫房间到修理球拍，他几乎成了队内的全能小助手。更令人瞠目结舌的是，他竟然还被要求为年长的男性选手清洗内裤。韩国羽毛球队内的这种以老欺小的风气并非一朝一夕形成，它根植于韩国体育界深厚的前辈文化土壤中，等级制度在这里被演绎的淋漓尽致。教练作为食物链的顶端，拥有至高无上的权威，而年轻运动员则只能默默承受，敢怒不敢言。韩国羽毛球协会本应是运动员的坚强后盾，却在这场霸凌风波中，要么选择了视而不见，要么被指责为纵容者。这种管理上的失职，无疑为霸凌行为提供了温床。在安喜莹这样的优秀运动员在追求梦想的路上，还要背负着不公与绝望。巴黎奥运会的金牌对安喜莹来说，不仅仅是个人的荣耀，更是他向后宫发出挑战的武器。
在夺冠后，他勇敢地站出来，公开表示考虑退出国家队，因此向韩国羽毛球协会施压，揭露团队内部的不公待遇，也让韩国国会不得不正视这一问题，对羽协展开了深入的调查，调查的范围远远超出了霸凌事件本身。协会官员涉嫌与赞助商勾结贪腐，强迫运动员接受特定赞助商的指控，如同一连串的炸弹，炸得韩国羽毛球界一片狼藉。这些丑闻的曝光，无疑给韩国羽毛球界投下了一道沉重的阴影，也让人们开始反思体育究竟是为了什么。安喜莹的遭遇绝非孤立事件，她像一面镜子，映照出职业体育界那些不为人知的角落。运动员的权益保障机在这里似乎成了摆设，霸凌文化如同野草般肆意生长。在韩国体育界前辈文化的阴霾笼罩之下，还有多少年轻运动员在默默承受？到速滑选手沈西西17岁时变成了教练赵宰范的牺牲品，甚至在平昌冬奥会前夕也不得安宁。而另一位短道速滑名将林孝俊，即便手握金牌，也难逃被队友排挤的命运。有次为了给受到欺负的队友梳头，他一时冲动爬了队友的裤子，差点就把自己给坑了，最终选择加入中国国籍，成为了一段传奇。面对安喜莹的困境，网友们纷纷留言，有的调侃道：“安喜莹要不要考虑下换个国籍来中国吧？我们这里可是前辈文化的绝缘。”他9个月的时间，赛季胜率高达94.4%。他登顶亚洲之巅，轻取世界冠军。他用11个冠军统治了整个2023赛季，从天才少女到天才球员，17岁击败世界第一，21岁改写韩国历史。4年时间，安喜莹是如何一步步登上王座？她的王朝又能否持续到明年的巴黎时间？接下来我们深度分析一下这个事件，夸张的防守能力、难以置信的起身速度，以及耐心的多拍相持。所有人都已经习惯他不动声色地扛下一拍又一拍。4年的时间，他似乎永远四平八稳，一成不变。中学生 VS 世界第一，这是大多数人记住他的第一场比赛。2019年苏迪曼杯小组赛，面对戴资，不管是他赢球的消息，还是他赢球的方式，都让人大跌眼镜。鱼跃救球，迅速起身反击，戴资颖带失误丢分，戴资颖带放网骗掉启动，安喜莹2次启动后勉强回，戴资颖丢掉启动丢分。安喜莹凭借顽强的推协能力将比赛拖进多拍，戴资颖在相持中则不断出现失误。而在同年的法国公开赛，安喜莹再次将这套顽强的打法带上了领奖台，标志性的鱼跃起身，多次救球后依然能够保持连贯。为什么他的跑动会如此出色？让我们注意安喜莹的上网步伐。上网步幅大，重心低，回动时左脚始终处于球场的中心，时刻注意下一拍连贯。反手区同样是如此，依旧是右脚回动，左脚在后。即使是4年后的今天，他也依旧在保持这个习惯，尽可能把左脚留在中场，这样就能迅速拉回重心，立马根据下一拍留左腿。这并不是安喜莹独有的习惯，所有球员都知道如此回动的好处。安喜莹重心更低，步幅更大，注意观察这一拍回动。安喜莹拿点在地，也没有收左腿缓冲，这是强大的下肢力量支撑起了她的网口速度。爆冷世界第一，击败奥运冠军，天才少女昙花一现，这些都是球迷留给她的标签。显然，安喜莹的表现并没有得到所有人的认可。在这场比赛中，戴资颖仅仅主动失误就有36分，占3局总分的64.3%。杀球下网、假动作失误是这场比赛的常客。在这65分钟里，安喜莹似乎只干了一件事情，等待对手的失误。不过一旦对手不再失误，等无非是在拉长比赛的时间。时间来到2021年东京奥运会，陈雨菲就是安喜莹最难跨的一道坎。在整场比赛中，安喜莹的底线被反复针对，难以摆脱。陈雨菲压正手高远，继续推正手底线，第3拍直接推球底线得分。
还是挑正手？安喜莹过度往口又被抓过度，起球不到位，陈雨菲杀斜线得分。不单单是正手底线，他的头顶区也有问题。安喜莹对角调动，陈雨菲快推头顶，可以看到安喜莹跟不上球速，出手相当难受，陈雨菲杀回头得分。一句话说，头顶无法摆脱，正手回球太软，安喜莹上网连贯。陈雨菲快推头顶斜线，安勉强弹后场摆脱，陈雨菲杀上网后又是推正手得分。因为安喜莹的后场缺乏威胁，所以陈雨菲能够放心大胆地压他的后场。面对高球，要么是定网口过度。要么是回顶后场拉开，又是一拍吊球过度，陈雨菲轻松回搓。总之你很难看到他提速下压，原因也很简单，他的进攻的确用处不大。即便如此被动的挑球，安喜莹的重杀也没有奏效。面对更加稳定细腻的选手，进攻反而意味着丢分。刘国杯最后的5分杀球出界，上网下网后撤判断失误，紧接着又是2分下压出界，连丢5分，手拿3个赛点被逆转，没有进攻。所有人都知道这是安喜莹期待解决的问题，而改变也是从这里开始。我一直不知道，但老师慢慢的让我明白，确实不能以防守为主。我之前还固执己见，后来教练让我理解，就开始有了变化。滕池炫，他就是安喜莹口中的教练。作为韩国曾经的女单主力，他给安喜莹带来了质的改变。不过，他给安喜莹上的第一堂课，并不是在教练席。2019年韩国公开赛，滕池炫高举高打，一拍定音，一致性也很出色。不过程教练并没有将自己的进攻生搬硬套，他很清楚速度才是安喜莹的优势，第一步就是加快节奏。从年初的全英公开赛开始，安喜莹开始频繁地使用平高球过渡，用平高过顶不给对手进攻的位置。陈雨菲很难给出大角度的进攻，与此同时，安喜莹的后撤更快，过渡更硬，杀远网不给抓过渡的机会，即使拿点不高也要抽远网。飞球也有变化，安喜莹的推球弧度变得更平，抢网之后又是低弧度过顶，陈雨菲出界丢分。换一个角度可以看到，安喜莹不管是平高还是被动的起球，都是弧度平、速度快的过顶球为主。通过又平又快的球路加快场上的节奏，继续用平高球压后场，又是推平头顶，平高压头顶。可以看到戴资颖已经跟不上安喜莹的球速，还是平高球，这一次完全丢掉重心，跟不上安喜莹的球速了，一打空档丢分。在进攻上，他也是以速度或者说连贯优先。戴资颖推球，安喜莹迅速后撤，注意这拍杀球，可以看到球速并不快，落点也不够尖，戴资颖甚至能够高点回档。这么一看，4年过去，安喜莹的下压好像还是不痛不痒。没错，转折就在下压后的第2拍，因为下压长，落点靠后，很难挡出净网球。所以安喜莹能够迅速上网抢分，拉开对手得分，还是下压上网，迅速抽边线打转身击。戴资颖出界丢分下压，就是想让对手放远网，然后推压控制，形成快节奏的抽档，其实想要后场摆脱。安喜莹迅速抽压，依旧没有发力，保持上网连贯，持续抽压连贯，终于等到机会杀球得分。既然抢网容易被抓，那直接顶后场吗？安喜莹的杀球长且相对漫长，不好给出角度，慢不好建立摆脱，一旦不到位就会被安喜莹连贯得手，这样安喜莹的思路就很清晰了，通过平高推球拉开对手，取得下压，保持连贯，只为等待网口的机会。因为只要足够快，就能够在下压后抢到网口高点，通过快节奏的抽压得分。在安喜莹的比赛中，抽压环节是得分的关键，但为什么不主动弹开摆脱平抽呢？2023年中国公开赛，在赛前的热身馆中，我发现除了常规的远网热身，它多了一项快推拦截的练习，就是在这里，戴资颖想快推底线拉开，安喜莹迅速后撤拦截，此期的热身就是在预防这种情况的发生。
头顶虚步转身的突击，虽不致命，但能很好的连贯下一拍，拿回网口控制的机会。对手很难摆脱安喜莹的抽压，于是一切又回到了网口。除了前后连贯之外，安喜莹左右移动的速度同样很快，直接起掉点杀得分。安喜莹放网马上起球，安喜莹轻杀直线马弹斜线摆脱，安喜莹能够直接起跳一步到位。其强大的下肢力量足以让他单脚起跳杀球，这样凶悍的进攻在今年下半年主宰了他所有的比赛。起跳压头顶，安喜莹直接起跳点杀。然而安喜莹在速度上的优势还不只体现在进攻。在防守上，安喜莹的被动摆脱能力相当出色，底线大对角摆脱，上网杀球得分好。还是同样的大对角摆脱，惊呆全场。转压之后2步跨过全场，跃后迅速起身，马上就能连贯下一拍。不过和速度一起提升的还有膝盖上的绷带数量。安喜莹好像是右脚的膝盖有些不适，肚子本来就打着比较厚的包扎，右膝肌腱撕裂，安喜莹的攻势被伤病画上了暂停号。膝盖受伤没法提速，网口迈不上去，后场没有发力，更没办法抽压上网。上网时右腿回收步子明显增强。显然膝伤对他的速度影响不小，如何平衡速度和伤病是他下一个难天才少女昙花一现。4年时间200余场比赛，安喜莹给出了一份满意的答卷：世界冠军，排名第1，包揽11座奖杯，登顶亚细亚之巅，绷带战士。这是韩国媒体给他最新的标签，也是对他顽强求风的最佳注解。走向巴黎，他的速度风暴还能否重新席卷奥运赛场？以上就是小店对这次赛事的分享，感谢大家。